哈，真是太好玩了！太好玩了！哦，哎呀，哦，前进！耶！太好玩了！耶！泰山来啦！呀！救命！救命啊！你们真是太热情了，谢谢！大家好，我是探索号上鼎鼎大名的蓝猫，我的滑板技术可是一流的，刚才大家也瞧见了，没有一个人比得上我蓝猫，我够酷的吧？可问题是大家都不愿意承认这一点，而且认为我是傻帽。你们觉得呢？不用你说我也知道，我是个绝顶聪明的天才，上知天文，下知地理。不信，想考我风是怎么形成的？这可正好掉到我蓝猫的饭碗里了，跟我来吧，你们看这儿。在地球表面，有的地方受太阳照射较多，地面上的空气受热膨胀变轻，开始上升。空气上升以后，空下来的地方被别处的冷空气补充进来，补充进来的冷空气又被晒热膨胀上升，如此的反复，这呀就形成了风。在沿海地区，白天陆地上受热比海上快，气压低于海上，海风便不断地吹向陆地。夜间呢，陆地上散热比海上快，气压分布正好与白天相反，风就从陆地上吹向海面，我们称之为海陆风。怎么样，我讲的不错吧？我知道的还不止这些呢，我再向大家介绍一下山谷风和季风。太好玩了！哎呀，天哪！哎呦，都怪那股该死的山谷风！这就是山谷风。在山区，太阳出来以后，阳光照在山坡上，使那儿的空气受热，沿着山坡吹向山顶，造成了谷风。到了晚上，太阳下山了，山顶和山腰冷却得非常快，因此靠近山顶和山腰的薄层空气也冷却得非常快，而集聚在山谷里的空气还是暖暖的。这时候靠近山顶和山腰的冷空气就一批一批的往谷底流，这种从山顶和山腰流向山谷的空气就造成了山风，习惯称为山谷风。刚才害我摔跤的就是山谷风。对了，你们还想知道关于季风的知识吗？我蓝猫可是博学多才，你们再仔细看吧。
季风主要是由于气压不同造成的。夏季和冬季海陆气温是不同的，夏季海洋比陆地冷，冬季海洋比陆地暖，温度的不同造成了气压的不同。冬季大陆上气温低一些，形成高气压区，海洋上温度高些，形成了低气压区。于是空气就从气压高的地方向气压低的地方流动，所以冬季多吹西北风，而夏季正好相反，海洋上变成高气压区，陆地形成低气压区，于是夏季多吹东南风。季风现象在世界上最为明显的要算是亚洲东部和南部，而我国东南部的季风尤为强大，这是与地理位置和海陆分布有关的。请仔细看，亚洲是和欧洲连起来的一块陆地，它与非洲也差不多是相连的，只隔了一个小小的红海，海陆间所产生的温度差和气压差是很大的。我国东南部正是位于这些高低气压之间的地带，所以夏冬季风盛行。随着这种盛行风向的转变，带来了明显不同的天气和气候。在冬季风盛行时，气流从西北方大陆上流过，这里的空气寒冷干燥，降水很少。当夏季风盛行时，气流从东南方海洋上流过来，这时的空气温暖潮湿，降水增多。怎么样啊？我讲的不错吧？开始佩服我了吧？哈哈哈！我是绝顶聪明的天才，我准备继续玩滑板了，不奉陪了，再见。怎么会呢？怎么会下雨呢？我蓝猫技术一流，下点小雨怕什么？走吧！哈哈！耶！呜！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啊？哎呀，好滑呀！哎呀，好滑！救命！救命！哎呦！呸！还有没有比这更糟的事情？